开经记，那个点师领任，各位组长、各位青年，大家晚安。晚上轮到或学导读，那我们就开始了。开经记，无上甚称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大师正道歌。今不见绝水无为贤道人，不持妄想不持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贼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气来，三毒水泡须吃沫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比月，若顿结了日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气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审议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曾见未曾谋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水无念，水无声，若使无声无不生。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工早晚成。放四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隐着。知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，在月行之我不能，摩尼之人不是。如来藏语亲说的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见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见理看行，见不然，水中作业真廉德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冒翠骨刚忍不顾。穷世子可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盒，道者心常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嘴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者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挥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陨甘露，消融顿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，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翠微，天龙齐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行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
纵欲风刀长谈谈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者称为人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一知龙日何忧喜？日升山自然惹，层云幽睡长松下。悠有静坐也增加，气举安息时潇洒。解寂寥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自相不施生天福，有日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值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劫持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绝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我性借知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淤。降龙波，折虎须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显稀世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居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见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孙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去有凿空并亦然，凡日必逆而陀佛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谁人不了用修行？真诚认贼将为止。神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空虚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若怯天魔胆。正法雷击法鼓，不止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是据，与我灵者何交涉？不可毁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次常沾染，密局思君不可见。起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这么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永色。有人问我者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佛，或是佛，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觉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。明明佛赐潮汐寺，第一迦叶所传灯，28代须天气。法东流，日持土，菩提达摩为出子。
六代传于天下闻，妇人得道何穷时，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有日镜上痕。横阔尽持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遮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谁见身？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此令瓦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厌世更尤人。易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人。瞻禅林无杂事，欲觅深沉狮子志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祸，3岁便能大笑佛。若是耳干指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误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争。不是三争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者龙女顿成佛，非者善心生现罪。五早年来居谁问？一曾讨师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者，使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觉须醒，多年汪作风尘客。众性邪错知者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层精进没道心，外道传纸上生死劫。子子为业汪师公，根净法中悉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是在。饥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争得丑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佛无畏说，身遮朦胧顽皮打。只知犯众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诀。有2比丘犯银沙，玻璃银光争罪者。维摩大师顿此语，有日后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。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慈劳。万两黄金欲消得，魂骨脆身为子丑。一计了然超百域，瓦庄王最高圣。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藉此如意之。信受知则皆相应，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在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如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作魔不能坏真说。向家峥嵘蛮净土，水见螳螂能计策。大象不有鱼兔见，
大物不拘于小节，莫将管见谤苍苍。为了无君，为君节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三地，拈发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缩眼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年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成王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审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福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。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娘弥勒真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。往梁蛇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时刻。一课再课三课四课五课六课七课八课九课十课手。爱祥起舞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冯维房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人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做主，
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世所自导，圣旨昭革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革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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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。